往下一砸，双手打，双拳打出。转身，回身，靠步，回身一砸，打出。摇身马，左三体式，两手握拳，左脚向左斜前方上步，绕一下，打出，绕一下，转身和单马行一样。收势，打到原地之后，右拳钻出，开始。第一个动作，首先讲一下手型，驼形的手型，虎口撑圆，中指、无名指、小指微曲，掌扣，这是驼形的手型。左三体式，左脚向左前方撑圆，背要撑圆，右手右脚在左脚内侧，右脚向右前方上步，右手撑圆，肘略低于肩，手高与肩平，肘略低于肩。以腰带肩，退步。注意，以腰带肩，以肩带肘，以肘带手。退步驼形。以肩带肘。注意，也可以不发力，走圆活劲儿，一定要体会出来，把这个腰、肩带着走。打到原地之后，钻拳劈，打成左三体式，收势。这是驼形。击形4把是由金鸡10米、金鸡10米、金鸡斗铃、金鸡上架、金鸡抱小4个动作组成。一开始有一个金鸡独立，也叫金鸡踏雪，从左三体式开始，左脚上半步，右脚脚跟抬起，右手从左掌下前穿，坐腕，左手拉回至左胯，坐腕，这是1。然后右脚向前上一大步，落地站稳，左脚跟进，然后左手，这叫金鸡独立，也叫金鸡踏雪。1、2，就这么2个动作。我再做一下，
一定要注意，掌要踏，一定要注意，这个由像那个鸡走路，那个鸡的脑袋，脑袋那一下走路。下边我就做一下鸡行4把，左三体式。第一，金鸡10米，左脚向前进半步，两手抓握成拳，然后右脚跟进，打出右崩拳，左掌扶于右腕部，这叫金鸡10米。然后金鸡斗灵，重心后移，右脚向后撤，右手向上，左手向下撑，要发力，这叫金鸡斗灵。目视左下方，金鸡斗灵。转身，左脚上一大步，右手劈落，金鸡上架，金鸡上架，右脚要贴于左脚内侧，然后右脚上一大步，右手打出挑掌，金鸡抱小，挑掌高于鼻起。这是鸡行4把。再做一遍，注意，金鸡10米，金鸡斗灵，金鸡上架，金鸡抱小。注意要沉肘，肘要沉，以虎口向上，以掌根为力点，往前上方搓打挑起，这叫金鸡抱小。下边接动作，手抓握拉回，脚撤回至左脚内侧，右拳，右手抓握成拳钻出，左拳顺小臂向前劈出，同时右脚震脚落地，把左脚抬起，然后进步，金鸡10米，再反着打一遍。这是鸡行4把，打回原地，呈左三体式收势，呈左三体式收势。打鸡行4把的时候要注意，特别是斗灵要全身，注意右拳的肘部，注意右拳的肘部重心偏于右腿，注意这个动作，然后呼气发力，同时一下子发现，这是鸡行。鸡行动作基本到此。雁行，我先给大家演练一遍。
雁行从三体式开始，右手向左手前穿，掌心向上，重心微向前，然后右手向上，左手屈背